方小姐，咱俩飞一圈。威胁我？秦毅，你胡闹到什么时候啊？下来。方小姐不行就大哥来。要是咱们俩兄弟一起试飞，穿云破雾，魂归天外，也是一段佳话。难道他发现了什么？我来。你去忙吧，有那么多贵宾要招待，还要安抚好霍老爷，放心吧。跟我一起飞，不怕在上面出点什么事儿，任人搓圆捏扁？试试看。这么短的距离就能起飞，厉害啊！哎呦，不愧是成军。为什么非要开这个飞机，还要逼我一起？你想做什么？你不是承诺告诉我3年前的真相吗？说吧，现在就我们2个人，你大可以放心的说。